你 Win 九你跟我打什么呀？你 Win 九你跟我打什么东西呢？你在打什么东西呢？我还以为你是神魔枪呢，哎，搞得我还虚你，很烦。有防弹衣，怪不得咯。哦，喷子，哇！要嘞！哎，冲他呀！什么脸？你这跟你搞这个东西，搞花里胡哨的你！看到了。小老板，三级头盔。哇，他没看到我，他好爽。哇，你大哟！就是，就他一个了，那估计兄弟们准备来一首《魅貌台》。等一下，他已经死了，他现在慌的一，伴随着我们的音乐，他没有更多的时间了。他不知道我在哪里，但是我知道他在哪儿。我只能说。Yep.